河边的第二天，祥姐正在做饭。做什么饭呀？虎菊拌面。虎菊拌面，怎么还有鸡蛋呢？吃蛋类呀，早上。今天天气特别好，天气预报说今天气温最高是达到20度了，看来这个羽绒服要脱了。我们今天在这个河边正好洗洗车，这车得有几个月没洗了。嗯，年前呗。感觉得有半年没洗了，太脏了。所以今天必须得洗洗了，很方便。可惜我们的垃圾桶丢了，垃圾桶要没丢就更方便了。现在就只能用个水盆往上泼吧，一会儿看看怎么洗。哇塞，没开排风扇呀，好热呀！现在在车里做饭，越来越热了，再过几天就没法在车里做饭了。够不够吃？不太够吧？是不是不太够？应该不太够。够了，够了。还有吗？嗯，还有。这一袋咱俩应该吃两顿差不多，两顿吃不完，两顿到三顿吧，嗯，最多三顿。不是吧？是啊，那这些够不够？三分之一，你看就它就够。我现在煮挂面已经有经验了，知道多大的量了。煮三分之一是吗？对，就这一袋咱最多就吃这个三顿。这顿饭做的车里都32度了，妈呀，快烤死了！刚把门开开。哦，这么个鸡蛋拌面呀，不是苦菊拌面呀？这是鸡蛋苦菊拌面。哦，这么个吃法呀，这是又是一道创新面呗。蛋、菜，是啊。可以可以。可以可以。还过了一下油，今天还有油。还有胡萝卜。应该不错啊，就是有点素，没有肉。咱都好几天没吃肉了。昨天没吃肉吗？昨天那个炒菜的肉不算。现在猪肉这么便宜，应该多买点。猪肉比菜还便宜。嗯，可以。淡不淡？不淡。蛋的话就有，嚯，这一大口，嗯，也太夸张了吧！可以，不错，嗯，我还是顾的，怎么样？自己评价一下，那我肯定说自己做的好吃呀。今天太热了，都吃上冰棍了。大家看一眼这个车里现在温度是多少啊？一定会震惊你们的，40度了。今天室外温度现在是27度。今天天气这么好，我们准备洗洗车，正好守在这个湖面这边上，用水非常方便。穿上我这双登山鞋，这双鞋防水。哎呀，这双鞋完蛋了，这都开了。不防水了吧？已经烂得不行了，我估计今年就得扔了。这都穿了10多年了，这双鞋。好，打水。我跟这边打水，然后把盆递给你，然后你就往车上泼就行了，好吧？这太陡了。看看这车，太脏了。
好 N 个月没洗过了，这层塑料布也应该摘了，天暖和了。哎呀，终于被粘下来。我们的车果然是纸糊的。什么叫纸糊的呀？哎呀，破坏吧，不要了。看这地方两个色儿。OK， 干净了，不会再有人说我们这车破了吧？就是因为它。我去打水，看这水多清啊！哇塞，好清啊！行，爽不爽？爽。再来一盆。再来一盆。我靠！踩了一脚泥，我。太夯了，颜色还是很漂亮的嘛。是啊，一洗完干净多了。离远点。没溅一身吧？溅一身，再来一盆全新。七盆了，哇，这水真的好清啊，可以洗澡了。看看这水多好啊！我操！擦啊！拿布，都弄哪？你那边也有，那桌底下有鸡皮，先拿这个布擦，最后再拿鸡皮擦。石头凉啊！这个薄的先擦第一遍，那个厚的擦第二遍。这个脏了好头，薄。好好干啊！看看这个贴花已经被太阳晒的，颜色褪了好多了。以后有时间再贴一个新的，这颜色掉了，真的都全是黄色的了，没色儿了。你来擦这半部分，我来擦这个门，怎么样？咱们分工明确。这个胶还挺不好擦的，没有除胶剂。看一眼这保险杠，这之前撞过一次，重新喷的漆。结果喷了两次都没把这颜色喷准了，这种小地方喷漆就是不行啊。看咱们这个车门上写着准乘六人，好多次过这个收费站的时候都问我，你车几个人的呀？我当时特别不明白，为什么这门子上写了六个人他还要问我呢？看这水好脏啊，最后擦一下轱辘有没有脏水，马上咱们就洗白白了。洗得真认真呀，是必须给它洗干净啊。你看看这轱辘都刷不出来了，这白色好难刷呀，差不多就得了。过两天就把这个雪地胎换了，我们现在用的还是雪地胎呢。有没有人要雪地胎的呀？处理了啊。木哥屁股都露出来了。我怎么感觉在河边洗东西跟大老娘似的？我是说你屁股都露出来了。我操，这么多蚊子！他不理我。你到时候后期剪辑打码吧啊！屁股露出来了，告诉你。别逗我了，不知道没有。这个水太凉了。真凉，真凉！这真没法游泳，我还想游泳呢。这水太冰凉了，冰凉冰凉的。走，这打淤泥。擦擦这玻璃后边，
这个地方一般擦不到。有时间的话，把这后门改一下，从里边打开。冬天的时候，这个条子掉了，密封条掉了，一直没有粘。现在天暖和了，用这个胶棒给它粘上。因为这个地方啊，漏一个大缝子，冬天的时候这呼呼进风，缝隙最大的地方就是这个后门这块。可以，这个胶还是不错的，能粘住。给它好好再粘一层，现在已经粘了三层了，多粘两层，因为它这个缝子太大了，那个地方。再找一条去，还有一条，哎呦，这儿没粘好。哦，我记得还有一点儿，哎，这儿呢。大扫除了。把地垫也拿出来，看看这是我们的地板，干净多了吧？看一看，这回可干净多了，看着舒服多了啊！呀，还这胶还没有擦呢，这还有一点，最后一点了，看看这布上全是胶，擦干净了。好了，终于擦完了，满头大汗，看到吗？香姐要做饭了，今天晚上吃什么呀？土豆片炒尖椒。哦，我先把这个外面收拾一下，啊，这个盆，这抹布，这鞋，哎，啊，要做饭了，把这个排风扇装上，一扣，一别。好了，看看我们这太阳能板，又能遮阳，又能挂衣服、挂抹布，多好，还能发电，最主要是它能发电，漂亮。